大家对于颈椎病都并不感到陌生，此病在年轻人群当中是特别常见的。随着现在人们生活方式的不断改变，已经有越来越多的人都开始患上颈椎疾病。面对颈椎生理曲度变直的情况，很多患者朋友们都感到十分苦恼。那么颈椎病是怎么引起的呢？一、不良的睡眠姿势。不良的睡眠姿势是因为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大脑也在休息，不能及时的调整睡眠的不良姿势，因此造成椎旁肌肉、韧带和关节的平衡失调等。二、不良的工作姿势。大数据表明，有一些人工作量也不大，就是需要长时间低头工作，像办公人员、打字员、刺绣工等，这些人是颈椎病高发人员。三、不良的体育锻炼。正常的体育锻炼是有助于健康的，但是超过颈部耐量的运动都会加重颈椎的负荷，像翻跟头、头部为负重支撑点的人体倒立等。颈椎病的头号克星就是它，续段、续段别名穿续段、穿段、六汗等。性味苦、辛、微温。北川断续科植物川断续的干燥根，出产于四川、西藏、贵州、云南、广西、湖南、江西等地区，多于秋季采摘，除去根头及须根，用微火烘制半干，堆至发汗至内心变绿色时再烘干，加工时不宜日晒，否则易于变硬，色发白至刺。贵州、广东、广西等的用晒干法，功效具有补肝肾、强筋骨、去折伤、立关节、安胎、止崩漏的功效，主治腰肌劳损、坐骨神经痛、习惯性流产、跌打损伤、筋断骨折、肝肾不足、颈椎病等。对续段简单了解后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续段是如何使用缓解颈椎病的。材料：续段20克，破骨脂、牛膝、木瓜、辟邪、杜仲各10克。制用法：共研本、炼蜜丸丸，每服9克，日服2次。主治：颈椎病、肩周炎、腰膝酸痛等。上面的方法虽然好，但是无法治愈风湿性关节炎，只能缓解疼痛。对于正在遭受疼痛折磨的朋友来说，他们只想尽快摆脱病痛的折磨。给大家介绍一种使用最为广泛缓解关节性疾病的方法——膏贴外敷。一般情况下，使用一周左右会得到很好的排解作用，坚持一月左右，腰腿疼痛等症状就可以全部赶走。曾在著名医刊探究骨科中登载过一款古法熬制的膏贴地生龙，该膏贴于2016年获得非物质文化遗产的称号。它采用纯中药古法熬制，它对各种骨痛症状有很好的恢复作用，贴在病患处可通过皮肤渗透集中用药直达病脏，达到活血消肿、化瘀行滞、通经走络的作用，从而起到很好的效果。它受到中医学研究院委员会以及业内人士的广泛认可，并在网络发达的今天，现在淘主就可找到该膏贴，大家只需动动手指就可轻松邮寄到家，很方便。最后，对颈椎病的护理也是很多人比较关心的问题。那么颈椎病护理方法有哪些呢？下面就来了解一下吧。一、应当减少工作量，适当休息。症状较重、发作频繁者，应当停止工作，绝对休息，而且最好能够卧床休息。二、颈椎病患者在工作中应该避免长时间吹空调、电风扇。由于颈椎病的发病是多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，寒冷和潮湿容易加重颈椎病的症状。三、颈椎病患者应当避免参加重体力劳动、提取重物等等，平常应当注意保护颈部，防止其受伤，这样在颈椎病的期间有助于提高的效果，促使病情早日缓解及提早日康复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